来跟 Excel 做结合使用，通常就学资料表跟查询就可以了，这两个大概就够了。好 ，OK， 大概这样。那查询的话，比如说有哪些重点哈？第一个就是，比如说我要查到这个怎么了？查到问题9，你就把它新增进来。然后我要查哪些栏位呢？你可以要的针对你要的栏位，比如说你要几个栏位，包含这个。进度业务产品别产品好了，你要的栏位有哪几个？你的条件，比如说业务的话是要找那个小咪好了，你就在底下下一个什么 like， 空一格，然后双单引号给它移到中间，然后万用字元是 star， 找一个什么小咪，你会发现啊。这个时候你按一个执行，好，它就会帮你怎么样，把小咪抓出来了，有没有？所以基本上呢，刚刚的筛选，其实在 SS 里面就是这个动作而已。好，那再切回来就是按三角尺，它又切回来了。所以如果你们懂得怎么建资料库的资料表，再来就是建立查询的话，基本上可以跟 Excel 里面哈。做很多很多用途的搭配啊，太多了。但是因为我们课程主轴并不是在 S 查询，所以有兴趣的同学哈，请各位自己再去找相关书籍来看哈。那你再把它跟查询结果的东西跟 Excel 做连结，其实变化就。